哎，老公啊，你说是不是所有女人睡觉都会打呼噜？谁说的？有的女人就不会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哎，谁啊？谁不打呼啊？谁不打呼啊？哎，那我问你，跟我结婚这么多年，有没有后悔啊？ Hello，没有。叹气啥意思呀？就是后悔了呗。孩子都这么大了，后悔有啥用啊？你讲什么？再给你一次机会啊！到底有没有后悔？真要说，说。刚开始嘛，有点后悔。那现在呢？现在，肠子都悔青了。